皇上他不是亲生的，斩首不该算在我们名下。行，这个族谱还没上，也不能算。好，圣上明鉴，罪臣还要休妻啊！皇上额头青筋一蹦，你又有什么说法？我爹嘴里打了半天的磕巴，终于破罐子破摔，罪臣不能人道，妻子红杏出墙，嫡子程树君根本不是臣亲生的，一句话出来把我们摘了个干净。这次皇上要是再答应了，那浩浩荡荡的满门抄斩，实际也就只斩了将军一个大光棍。圣上气得手抖，抓了岸上什么东西随手一掷，正中我爹那油光锃亮的大脑门儿。好，程爱卿这一家还真是坎坷啊！瞧把皇上气的，我爹这都要杀头了，还是他哪门子的爱卿啊？我爹多年造就死缠烂打的本领不是盖的，明摆着解释不清楚的事，他便打舌上棍，借着这一砸，当场晕了过去。皇上也快晕了，一准是气晕的。到头来我爹这番要里子不要面子的话，谁也没能唬住。我那相处了10几年的便宜爹娘外加一个兄长，还是没能逃脱斩首的命运。最后逃过一劫的竟然只剩我和真千金，因为我一早被从族谱里除名。真千金更好说，他压根还没来得及进族谱，和真千金大眼瞪小眼，瞪了半个时辰。他是不想跟我说话，我是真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就在1天之前，我俩还是世俗意义上水火不容的关系，现在却成了彼此唯一的依靠。我跟程雅和的关系微妙，虽然到不了你死我活，但也确实算不上熟人。甚至这是我俩这辈子第3次见面，第一次是他以真千金的身份找上门来，省略一切磨磨唧唧的推进。当天我这个被确认了身份的假千金就被送到了庄子上。这样看来，真假千金的戏台还没搭起来，真千金就取得了绝对的胜利。程雅和的不得已我不知道，反正我是一点都悲伤不起来，因为我被送到庄子上的那天，一同送进来的还有整整12箱财帛。那是将军夫妇觉得愧疚，觉得委屈了我所做的补偿。我天生冷心冷情，从前不明白他们为什么爱我，现在也不明白他们为什么愧疚。我一个不知道哪来的乡下丫头，被调包过了10几年小姐日子，现在各归其位了，所以被赶出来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但显然将军府那些情感过于充沛的人不那么想。我在庄子上的第3天，我叫了10几年的便宜老哥就来看我了，他哭的那叫一个凄风苦雨，神似驴叫的哭声震得我耳朵疼。婉君啊，哥对不起你，哥本来是想劝小何接受你的，可是我看见他浑身的疤，手上的茧，对上他的眼神，我什么都说不出来了。我的婉君啊，我的小何啊，你们俩的命咋就这么苦啊？我看着自己屋内华丽的装潢、舒适的床褥、贴心的仆役以及库房要对不下的财产，没什么表情的阐述事实，我不觉得苦。你回去吧，你们4个把日子过好比啥都强。如果这话是笑着说的，可能还算是宽慰，但我这副无所谓表情很难不让人误会成赌气。程树君立刻倒吸一口凉气，喊得响亮又凄厉，痛心疾首道：妹儿啊，你可不能不要我们了，瞧给我妹妹伤心的，连个笑模样都没了。我们婉君笑起来最好看了，跟小何并列第一，好看。我怀疑她给自己哭出癔症来了，因为我从来没对她笑过。听说我刚出生时还会哭，但等大了懂事一点，就连哭也不会了。曾经将军夫妇一度以为我得了什么怪病，为此懊恼自责，觉得是自己杀孽太重，连累了我。现在他们找回了一个情感正常的女儿，又要弥补多年以来的亏欠，我这个冒牌货自然要靠边站。毕竟这10几年里，我恐怕是也没有做到为人子女的本分。我并非完全没有心肝，可无论他们怎么对我好，我能回报的情绪不过10之1、2。他们还愿意念着情分继续供养我，就已经是很难得了。不趁此机会甩掉我这个怪胎，怎么还想我回去呢？程树君离开前意有所指，婉君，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，你可能要自己照顾自己了。大概是程树君往我这里跑得太勤，让程雅和这个新妹妹感到备受冷落，她终究还是沉不住气来见了我。那是我们之间第2次见面，第1次交谈。如果说我那爹娘眉目间满是贵气，程树君满是傻气，那么这个姑娘则是傲气居多，有一种锋芒毕露、感同日月争先的冲劲儿。程家人都生得好看，她是那种顽强生长下、肆意张狂、野蛮的漂亮。程雅和开门见山，我知道你讨厌我，就像我讨厌你一样。他们越说你也无辜，我就越讨厌你。如果要我时时刻刻看见你，我就没有办法忘却所有发生在我身上不公平的事。程婉君，我没有给自己添堵的习惯，所以就算你再讨厌我，我也不会让你回来。流落在外这些年，她吃了不少苦，却半点没有被压垮的颓势，颇有越战越勇的英气，何该是将军府的女儿？只是我不明白她为什么专门来一趟告诉我这些。于是问为什么要讨厌你？她迟疑片刻，被我这么一问泄了气势。神什么？我平铺直叙，一件一件说给她听。你是亲生的，我不是，所以你回来，我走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你有讨厌我的权利，可我没有讨厌你的立场。程雅和似乎更气了，指着我大喝一声：你装傻也没有用，无论如何，我不会让你回去的。那个时候她大概没有想到，不只是我，连她自己也回不去将军府了。程家的所有财产都被抄没，只剩我住着的这个庄子，是当初受封县主事太后赏我的，不在抄家之列。爹娘兄长都下了狱，大概等着秋后问斩，我就把无处可去的程雅和捡了回来。她一边大口吞着我